小铁妈今天又到街里来了啊，下雨了，老冷，去把麻辣烫热乎热乎，走，快点下。啊，我都能蹦了。正打不是饭点，你人少，清静点。这这行，这差不多，你先拿着，我先尝尝。行啊，不够吃再装。炒上不能太辣了。哎呀，吃饭跟我比就不行，因为我是狼吞虎咽，你是细嚼慢咽，品呢可是啊。老铁妈到饭点了啊，简简单单又搂一下子，搂个麻辣烫。这下雨天吃它正好热乎。啊行，啊你这是蒿香，也是蒿香面条啊，这白的黄的吗？挺黏糊的。那走着，黏麻辣烫。啊。嗯嗯，真热。行，嗯嗯。来，辣椒油尝尝。这有辣椒，它也得辣。我不喝。嗯。哎，你辣椒油挺香哎。对，挺香的辣椒。猪嘛，大啥年呢？我家是一吃面条就香。这个面条黏糊了，汤黏，面条黏。嗯，一定能说呀。那有人没说，都说不明了。持续的酱，挺香的，这辣椒油挺香。试探的吃。你不咋辣了，我这小虫子啊，腌几只美人，到时候吃吃不了，吃两口白米，剩下剩一半，后来告诉你可能也弄不完。想干，哎呀，这玩意儿真香！嗯，这汤老盖的啊，得劲儿，老盖，冒汗了。